成老师要来介绍2之一。2之一呢是逻辑集合跟计数的方法。好，那么我们现在呢要看的是叙述。好，第一个部分要谈到的是叙述。好，叙述呢说能够判断是真的或者是假的这样的语句就叫做叙述。比如说，纽约在美国这件事情是真的假的？真的嘛？好，纽约是在美国，没错，所以这个是对的。那所以它就是一个真的叙述，真的，而且它是叙述，能够判断真或假，那它就是一个叙述了。如果说纽约在台湾，那怎么样？那是假的，但是它还是一个叙述，它是一个假的叙述。好，那比如说淡水很美，那这件事情就不一定是真还是假。有些人他可能看过很这个世界的奇观，他觉得淡水还没有达到它美的境界，所以这件事情是因人而异。比如说董咪很帅，对不对？虽然大家几乎所有人都同意了，但是这个海边有竹秀之夫，或许有人不同意。好，所以美丑这件事情它很主观，不能够当作真或者假，所以这件事情它就不是叙述，它连叙述都不是哦，它根本就不是一个叙述哦。好，注意到美丑这件事情，它不见得是对还是错，所以它不是一个叙述。好，第三个，所有的整数都是有理数当然这个是对的叙述这个没有错如果说所有的整数均为无理数，那当然就变错的叙述。好，当然就变错的叙述。所有的正方形边长都相等，当然这件事情是对的。好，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叙述，而且是真的叙述。好，那接下来要介绍的是什么？否定叙述。当你把一个叙述把它否定了，就叫做它的否定叙述。把叙述 P 否定，那它的这个语句就称为非 P 的一个叙述。好，那记成这样子，写这样的话就念作非 P。好，以后看到这个要知道，这个叫念作非 P。好，那当 P 是真呢，非 P 就是假；当 P 是假，非 P 就是真。好，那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纽约在美国，它的否定叙述是什么呢？把它否定一下，那就纽约不在美国，那它就是一个否定叙述了。本来是真的，那不在美国就变成假的。好，再来，这个不是叙述，所以你就不要谈它的否定叙述因为不是叙述，怎么会变成否定叙述呢？好，那第三个，所有的整数都是有理数。那这个地方你要特别注意，就是说，当你是一个的否定，就把它直接否定就好。当你是一个群体的否定，那就不是这样子的。就是说，如果所有的整数都是有理数，这件事情是错的，只要举出有一个整数不是就好了。所以这里呢，所有的改成至少有一个。那均为有理数，那就把它不是就至少有一个整数至少有一个整数不是有理数不是有理数，那这个才是它的否定。那至少有一个，有些人会写成有些整数不是有理数，当然写最好的应该还是至少有一个啦因为有些感觉上好像不止一个，对不对？那你写至少有一个，应该就很清楚。你有一个错，那你是错了。当一个群体的否定的时候，要特别注意到，只要有一个错，那它就错了。至少有一个错。比如说我们全班数学分数都100分，这是段考，每个人都100分。那这句话如果否定它不对的时候，只要有一个不是100分，那就错了。至少有一个人，他的分数数学段考成绩不是100分。好，那再来更难一点的是什么？双重的群体否定。什么叫双重群体否定呢？就是说，所有的正方形，它的所有边长都相等。但是有时候题目它不会写那么清楚，它不会把所有写出来，它会说正方形的边长都相等。但这件事情写这一句话就是说，正方形的边长都相等，就是所有的正方形它的边长都相等。
那你现在要写否定的时候，当你要写否定的时候，你只要写至少有一个，好，至少有一个正方形，它的边长都相等呢。边长正方形有4个边嘛，那你只要有2个边不相等就好了。好，至少有一个正方形，它至少有2个边不相等。那这样就有否定了，好，就有一组不相等，那就否定了。你说老师可不可以至少有一个边不相等？一个边不相等到底是什么意思？不懂，因为你一个人不相等，这很奇怪，你一定是跟谁不相等嘛？你不能说自己跟自己不相等嘛。所以你要不相等的时候，一定是要有2个人去比较，最少要有2个边，好，或者3个边都不相等这样。好，看看有没有。